我靠，这是啥子底盘哦？这是后驱啊？后驱啊？是不是后驱啊？啊？问你小杜，这是后驱啊？这个后头那边的，我们等一下那个杆杆啥子杆杆啊？这边那个杆杆，我可这个做的好拽手。你看哇，这个钢梁好多啊，好厚啊！3年做的最便啊！我觉得还是做的可以哦，这个钢梁多啊！啊，30了，快砍了！他们要50做的好。我还没得50做的好，30没有50做的好。嘿嘿，你说那个话说的很有道理。你说50胜是哪个部门？全都是50胜。哎，你这个很有新意。秋云上车人。莫不要凶了，2个翻。出了你这条车标。嘿嘿，凶出来那个车标。30汽车。这个车子底盘看起来是拽是吧？面包的底盘。30神车。啊？这是个那个车子的吧 ？MPV 的嘛？ MPV 啥子？这是 MPV 嘛？这是有为。对了，这是有 MPV 商务车，是不是啊？那个这个悬架呢？啥子悬架啊？标准的越野悬架。承载式车身晓得嘛？非承载式车噻。不懂车。